你那个声儿像是在睡觉吗？像是在装修。什么装修啊？你慢慢的靠近这个门，尝试着把它打开。我不知道，没有任何人可以伤害你。什么声音？没事的，我们继续。林老师，刚才是什么声音？我们这里附近有人在装修，可能会有一些低频的噪音。没事的，先坐下。没关系，我们继续。你说你失眠的症状是自从你父亲搬过来跟你一起住之后才开始的，所以这或许跟你和你父亲之间的关系有关。你刚才提到你父亲书房的时候，产生了很明显的抵触情绪。你小时候是不是跟父亲有过什么很大的矛盾啊？我和我父亲之间没有什么矛盾啊。是这样的，我们所有的心理困扰呢，都会有它内在更深层次的原因。有些可能是成长环境、原生家庭，甚至是心理创伤。所以我们要慢慢的去寻找最终的原因。不着急，我们可以慢慢找。深呼吸，然后闭上眼睛，吸气，准备。李老师，不好意思，抱歉啊。醒了吗？你别在里边装睡啊！刚才人在的时候呼噜这么大声，人走了就没声了。醒了，你赶紧给我出来！我今天必须得跟你聊一聊，我们得有一个解决的方案。我还要在这工作呢，你这什么意思呀？说话呀！